们想看豪华大气的 Land Rover Range Rover Velar， 今天它来了。前脸是家族化简洁高贵的造型，车侧是与引擎盖融为一体的腰线，而且是时下流行的隐藏式门把。尾灯使用了 3D 层次的表现手法，配上钢琴烤漆，给左右两边的灯具做了个贯穿。下方则是大面积的防刮护板及隐藏式排气。打开电动尾门，行李箱有着非常大的空间。底板下方则是传统式备胎。那么就来上车看看这车究竟有多漂亮。中控是块可自行调节角度的萤幕，连空调界面也是块萤幕。按下厂徽还能打开隐藏式杯架。排档杆也是最新的造型。方向盘上的按键也全是触控的，这车真是科技感满满啊。这车这么大，后座空间绝对是毋庸置疑的。冷气出风口那也是必须的。那么这台高贵大气的 Velar 您喜欢吗？喜欢的话记得按个订阅哦。龙玩龙仔不只有玩。